嘉义市长涂醒哲昨天接受市议会总质询，议员们不分蓝绿皆希望团队去无存精，记者将移精摄影分享。嘉义市长涂醒哲获得民进党提名竞选，不少议员昨天纷纷祝贺，却也点名市府团队人士任用要去无存精。市议员陈信之与众心常向涂喊话，局长2266不得人心时，选举之路会很辛苦。涂醒哲回应，现在团队是最强的。请问市长施政的四支箭是什么？市议员郑光宏昨点名一级主管财政、建设和文化局长等人，却答不清楚。郑说外界的局处长连市长四支箭都不了解，怎么带领市政发展？市议员汪美惠建议，不适任的政务官应要让他回学校或是回中央。市议员张荣藏更说，涂醒哲不仅跟议会关系不好，甚至连内部沟通都有问题。嘉义市长涂醒哲昨接受市议会总质询，强调目前团队是最强的。记者将移精摄影分享。涂醒哲表示，市府团队越换越好，目前是最强的，与议员们的互动良好，仅是沟通上有些误解。对于议员建议人事问题，会回去通盘讨论，明年组织修编后会有新气象。由于涂醒哲当初规划施政四支箭，包含重整嘉义都市计划、建构食安城市、健康防老城市和铁路高架化，施政三年多人不见剪影，被批评一事无成。涂醒哲表示，市府施政需要时间，四支箭中的铁路高架化这个月就要开工，开工到完工总需要时间吧。而议员质疑市府为何不在嘉义市食品安全管理自治条例增订辅导核灾食品不得输入嘉义市贩售，他认为中央法令制定更为周严，地方无需另外增订。